这是我的失职，派出所有人，务必抓活的。好个张掖，竟能骗过本宫，带上所有人，这次本宫要亲眼看着他死。 拼的一身军功，只为做大燕的纯臣。落梅不愿，也不会做你们夺嫡的筹码。我想赢的不是平南郡的军权，而是落梅你的心。你的志向我从来没忘。我说过，就算你做皇后，军权仍然归你。你仍是阴将军。本王还记得第二次。 你见本王的时候，就要破了本王的罪吧。若是王爷计较，王爷可以咬回来。嗯。咱们的账。 一笔勾销。本王要扣押你的簪子，待到我们扳倒太子，再还给你。想跟你阿娘说话，就来找本王。